好，主裁判吹响了双方上半场开始的哨音，是第一道防线。对，墨尔本胜利2004年才成立啊，非常漂亮的一个转移，停得很好，倒三角传球，右脚的打门有了，这么轻松啊！8分06秒，第一个进球出现了，别了，这个队真的是这个防守这太稀松了。是的。这个奥古斯托呢，一个斜线的长传的转移，你看王刚过来了，来致谢奥古斯托，巴特菲尔德没有跟，这是哪是踢球的呀？刚，传球失误比较多呀。对，这球传的时候呢又慢了，对方的上身体。是啊，外围来了一脚远射，侯森扑了一下，又是角球。这球啊打得比较突然，而且有点犹豫，他加上有点弹地，所以侯森呢其实他是犹豫，他觉得是抓呢还是打呢。看这次进攻又过一个倒了，倒在了禁区内，裁判吹了犯规，但犯规地点是在没有啊，没有犯规。这球他跑过去是跟这个助理裁判可能核实一下，这球怎么倒的，看一看啊，甚至都是在禁区内感觉。别了，奥古斯托现在左边锋了，这张玉宁有没有越位呢？好像没有越位。别了，传给张玉宁啊，非常轻松，还是回到了他熟悉的中锋的位置。对，这个球停的吧，就好像第一下停的不是太跟脚，但射门打得不错，巧啊，分量，打的是恰到好处，并没有过于发力啊。克拉奥雷的右脚好像是在后面，逃离之间。这个球是中卫呢，肯定是在张玉宁的前面。对，算是曼联的青训产品，但没有在曼联一线队打过比赛。好，国安队的反击。费尔南多大踏步向前，别拉把球传下来，奥古斯托打，再打，可惜呀，漂亮的反击，就这脚射门虽然劲道凌厉，但偏了一点，这个有点可惜了，这球如果要进了就非常的漂亮。好，主裁判吹响了双方下半场开始的哨音，下半场由中和国安率先来开球，第一脚啊就是端向了对方的球门，头球交给弗拉米，打得都不错，看左脚没有传中，交给麦克马德曼，后点，哎，这个球李磊漏过，危险啊，传接球又出现失误，国安队看这次机会能不能把握住，别啦，后点架炮推打门横梁，可惜呀，可惜呀，第三个进球还是没有到来。这球可以啊，就是、关键是这五打四了啊！你看他传到后点，就这一下就是出人意料。这张玉宁，张稀哲给奥古斯托做的没毛病啊。对。再交给池忠国，头球打门，有了，没有。也是哈，这个触球好像，无法打透，尝试远射，打得太正。3分50，看，来个反击，这得给牌了吧？战术犯规，这个时候主裁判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。